我刚才在办公室看你没上来，半天没有动静，你跑这儿来干什么？我好累呀，我真想从这儿跳下去。不能做傻事儿，你今天要是敢从这儿跳下去，那我也跟你跳下去。 真没想到啊，你能干出这种事儿来！我知道，这事儿让我自己搞砸了。<笑>哎呀，别人说别人吧，我都是一套一套的，轮到自己头上糊里糊涂的。其实很多女人遇到这种情况，都能处理得不错。我怎么这么笨呢？你呀。 就是过不了自个儿这关，不平衡、失望、不信任，这些你都过不去，怎么可能再跟他组成一个正常的婚姻关系呢？我是不是对我自己不够狠呢？你不是不够狠，是不够好。既然不平衡，你干嘛要压抑着自己啊？对自己好一点，自私一点。林伟站在他的角度，对这事儿有他的看法，他也有他的难处。 你想让他帮着你克服，说白了，就算有心他也无力。你说很多女人能把这种事情处理好，那他先得把自己调整过来。那怎么才能对自己好点儿啊？其实简单，就让自己高兴，发自内心的高兴，像宠孩子一样。 宠着那个受过伤害的江一林，啊，顺着他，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他高兴玩什么就玩什么，不高兴就哄他，把他哄好了，你也就恢复了。等你恢复了，你才有精力去做别的事情。说白了，只有你自己真正的高兴了，你才能让别人高兴，要不然你说这一家人，脸上笑，心里哭，太拧巴了。 那我们家里不就有两个孩子了吗？完全正确。简单的说就是越级。中国女人特别具有伟大的牺牲精神，不仅是勇于牺牲，还乐于牺牲。对家庭、对老公，尤其是对孩子，牺牲太多，回报太少，就开始纠结不平衡，就开始怨；回报要是负面，那更不得了，那就开始恨。其实你想想。 为什么你们付出了那么多，牺牲了那么多，到最后，这男的还理直气壮地说：“我不喜欢你，我不想跟你过，因为你不可爱。”你说我们作为围观群众看看吧，觉得他说的还挺有道理。谁喜欢怨妇啊？是不是？你这是给我敲警钟的吗？我是真不希望你干那吃力不讨好的事儿。你呀，把你撒向人间的那些爱啊，收点回来，留给你自个儿。 其实别人未见得真需要你给予的那么多，反倒是你自己太需要关注了。婚姻里边，自私的智慧有时候比给予更重要。哇，好亮啊，妈妈！咱们晚上都不用开灯了。嗯，喜欢吗？喜欢。 碗我都洗好了，厨房我全部打扫干净了。哦，太好了，谢谢。回头我就把明天的菜单发到你的手机上。好的，想吃什么你尽管点，我都会的。好，这是我爱人。啊，你好。嗯，行，那你回去吧，明天见。好的，明天见。好，再见。嗯、老公，我找了一个小时工。嗯、妈妈涂了指甲，不能做饭了。快上去。
作业不是还有一半没做完吗？啊，抓紧，不许拖到明天。嗯。嗯。好看吗？挺好的。第一次做。真是没想到，做出来还挺漂亮的啊。但是做完那指甲之后，什么活都干不了了，还得找个小时工。不过好像生活质量一下就提高了，原来怎么就不知道这样呢？这么一点小小的变化，竟然是很不一样的。好了，我还约了一个 SPA 呢，现在时间要到了。都几点了，你还出去？谁说这个点就不能出门了？韩志杰说，女人要越急，让自己高兴了，才会不纠结。韩志杰说。对啊，她现在是我的男闺蜜，是她帮着我找到了调整的方向。老公。嗯。那件事儿是我。向你道歉，我自己也特后悔。这么多年我都没说过这话，我希望你能原谅我。这个事儿我都已经忘了。忘了就好。哎，小莫一会儿做完功课之后，记得替他检查一下。